不知道如果把仙州将军变成一名虚子，罗浮会不会再来一次内乱？这样的毁灭比较有趣呢。你还想？ 干的不错，巡猎的将军。但我失去的不过是个随手捏制的肉身，而你还能坚持多久？仙州的毁灭之日就要到了。走吧，毁灭的小卒子。告诉军团，巡猎的复仇必将来临。